我们自己在现场这个感受，又可以看到这个观众席上那个水的累积啊，好像这个吹。被下下来的雨哦，一直压压压压下来，结果球最后也不太会飞哦。雨带过去之后，现在又变小了。对。不过当然，会不会是一阵一阵的？就算是1-0、1分领先都好哦。好球。真的是白少瑞。白少瑞前一次打击是遭到了三振，这个时候相中了这一个满速的曲球，找到了30的管区。其实我误解他，他本来就是这个 style。哦，是啊，你这样说也有道理。只是这个是我。那现在就看下一棒的白少瑞的打击了，阿这个变姨，化球进到了好球带，两好球，除非投手自己控球不稳，不然的话就是要靠打者的安打才行了。这个球虽然是感觉都搭不上的一颗球，接下来就低角度变化球。两好。哎呦，内侧，哎，打到了，所以直接是触身球啊，判决还蛮明确的。没嘞，其实他是听到球进到手套，穿过雨滴的声音。但是你没有让的也是触身球啊，结果这球点了一个飞球，直接被接住。带动一点攻势啊。其实你看郑智龙的这个投球感觉，很应该说很轻松啦，对。但是他所以代表他的这个出手的协调。挥棒落空啊！这时候来了一个外角球啊，从今天奇力珊瑚的投手群的一个表现，就可以看到，在包括其实应该是2017年的那个赛季结束，稍微再关注一下。下一棒是白少瑞，有刻意做一个修正，滚地球，进投手，尽量压低，挥棒落空。那我们在差以上的提前结束的比赛，那如果是这个分数差距的话，那当然这个时候垒包上的没跑有，者。并一垒手。两好球，挥棒落空哦！这个滑球品质很高，也是他的前面前一的棒 对，保送保送保送三个保送，哇，这个是南极与北极啊，天使与魔鬼。说好我说好，就要等裁判说好才 没错，才是好。球打到了右外方向，落地形成安打，而一垒上的跑者非常的积极。哦，主播提到了一个重点哈，这个球有点内角，有点挤压到哈。不过卷富志的一个刚刚讲的提到他的经验非常的丰富哈，而且又是一名相当有脚程的一名球员。主要第一个时间点哈，在二次整。哦，这两者的条件加起来之后，当球击出的那个瞬间，他马上就可以做出判断，再搭配他的脚程，是能够很一个站位是有关联性的，所以他马上就可以，哦，在二次垒之后就马上做出这样的一个进攻三垒的一个。好，现在面对郑成威的打击，好，一垒上的跑者也走，看看。哇，白少瑞在比赛当中也是正手中外野手哈，所以也是有一定的一个脚程的哈，有速度都有脚程的。是。好，这球打高了，左野手似乎哎呀差一点哦，会被阳光去影响到哈。
面所投出的第二次三振。我这个球真的投得相当漂亮，不打的话也是一直的哈。那刚刚我们也看到左外野手还有游击手哈，对，都不约而同的戴起了太阳眼镜哈。此时来讲哈，确实现在的阳光是会有点影响，有点干扰了，对。我看到今天这个外角的滑，还是漂亮。我们这两天一直在讨论捕手这个接球的位，接这种球的时候，其实身体的一个重心相当的重，尤其左外野手来讲是会有一点点的干扰哦，不过刚刚曹教练是确实我觉得，还是有要做掩护吗？那刚刚那个球确实是在路径的过程当中是有通过好球带的这样在接这一颗球所以加上球的接最后的一个接捕的一个点所以感觉会比较低一点的一个暗号我想应该。训练的意味会比较浓厚了哈，你直插球的幅度就可以更凸显出，对，更凸显。这球打到了右外野防区，右外野手